早安，兄弟们，我是阿直，25元挑战健身3餐。现在是早晨5点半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食材。这里是我前3餐的全部食材。早餐是1袋纯牛奶，1个小苹果，20克扁桃仁，1根玉米，2个煮鸡蛋。这是我的第2餐、第3餐上班代餐。昨天晚上准备好的去皮鸡腿，4个香菇，1个土豆，1个青椒，还有西兰花。主食是1个馒头，1个红薯。这个土豆也属于主食，所以就相对少一点的。做一个香菇土豆焗块，开始搞起来。打包好，出门上班。